家好，我是 Nabi。今天呢，想要跟大家分享，如果你是新手，你不太会使用电棒跟平板夹整理头发的话，我有2个小工具是比较适合新手在整理头发时候使用。所以你是不太会整理头发的人，或是说你跟我有一样发况的人呢，我真的还蛮推荐你看这个影片的。那就让我们开始吧。我先把电棒排除在一边，因为我觉得电棒不算是一个每个人都会使用的东西，所以呢，电棒我之后再跟大家分享，或是平板夹。我现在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懒人，或是你真的是很不会整理头发的人，你绝对都会使用的一些小工具。这个呢是我应该是几年前去日本的时候买的。那它其实是插电以后，然后你打开这边会有一点、2点，那它这其实就是温度的调节。那它这种呢，它其实就是这种元素。那这种通常我都是要用来干嘛呢？是因为我通常都是几乎都是这种中长发或者短发比较多，所以呢，其实如果你平常不太会用那种元素搭配吹风机吹整发的人，这种就还蛮适合你的，是因为你只要放上去这样子，然后等它一下下，它就会有自然的弯度了。那我来试用给大家看。好，那我现在就是在把它加热。那它其实加热还蛮快。那我觉得像这样子这类型的工具就比较适合你真的不太使用平板夹或是电棒的人，而且比较不会有烫手的问题。这个的话，我觉得它也不太会卡头发。而且它这个触控这个地方，我觉得也比较不，它设计的地方就刚好你手指头摆放的地方是不会去影响到的，所以我觉得是还蛮喜欢。当初买的话，我记得好像差不多2000多块台币吧。像如果你跟我头发一样很细软的人，你在使用之前可以稍微把头发梳顺一下再用，不然它还是会你太用力拉扯还是会卡住。但是我觉得它的主要就是比较适合用来卷下面这种 C 字弯，它就是不适合说让你头发会变很蓬或者很直的那种。那你可能就是要多用几次，那个弯度才会很明显。但是我觉得它就是在比方说你早上很急的时候啊，你就不会再需要再用吹风机再去吹了，它这样子其实就很方便。而且是比方说像你一开始你不太会自己整理的人，后面一定是你一些新手比较很难会去整理的地方。但是像这种就很方便，就是可以，比方说这样子，因为我的那个延长线太短了，你看它就可以这样子，你几乎不用什么角度啊，就可以把它弄得很好。那如果你想要再弯一点，就停留久一点的。其实这种东西牌子也是蛮多的，你不一定要买这个牌子啦。因为是我之前去日本的时候刚好看到，我就买了。你看，它就是会变成说两边就会差很多。那这种话我就会很推荐新手使用，因为第一个你没有技术上的问题，你只要会梳头发，稍微手会卷一下，其实就会转一下角度，其实就会用。再来是它不太会烫到手，还有后面这种新手比较难去照顾的地方，其实也是不需要任何技术，你就可以把它烫出那种微微的弯度，而且速度很快，它加热也很快。所以这种就是我平常真的很懒的时候，不想要用吹风机或是梳子吹的时候，我就会用这种。但是它就是对于你的头顶的蓬松啊，或是头发的夹子是完全一点功用没有，它比较强在它卷发尾的部分。再来呢，我要跟大家介绍，就是也是那个 Corsica 厂商一起寄给我的这种直发梳。那直发梳呢，它顾名思义，其实就是让你在梳的过程中，有点像是使用平板夹的概念。但是呢，它一样对新手来讲，它就是没有什么太多技术考量，你就是会梳头发，你就可以把头发弄直。好，优点我是觉得说，对于方便性来讲是真的很方便，因为它加热也很快，而且我有发现，就是它加热它是可以调节温度的，它那个温度它到顶它就会固定。但是缺点来了，第一个呢，它这上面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清楚，一个呢是这边会有尖尖的，我觉得它这品质做的没有真的很好，是因为它这上面的这个尖头啊，
是你这样子用手拨过去，你都会觉得有点刺的。这边这个都还算是好，但是它搭配外面的这一层，你在梳的时候，它就很容易会拉断头发，会拉扯到头发，所以这一点我还蛮不喜欢。再来是它的这个温度控制跟电源开关，它都是设定在这里，所以呢，如果你跟我一样是习惯是右撇子的人，通常我们梳头发就会这样子梳嘛。然后呢，有时候我都还会这样子放，但是我就是会不小心去按到。那你可能刚刚调节好的温度，你可能就会不小心再往上加温，或是再往下减温度。所以其实我觉得它这个设计是有一点点不这么适合，不这么恰当。如果它可以设计在可能别的地方会更好。但是因为它这边想说就是让大家看它是有这种面板，让你看温度啦，跟到底开了没。那其实我觉得。优缺点大概就是这样，但是它梳直的那个功力，我觉得是还是有的，所以想跟大家，我用给大家看好了。那它加热也蛮快的，你看打开以后啊，它这边就会写现在的温度，那你看你就可以去往上去调节。哦，它最高可以开到230度。当你选定好温度以后，它就会开始慢慢的往上跑到你固定好当初设定好那个最后的温度。那它这边的话是都不会烫啦，但是你手碰到这边还是会烫的哦，所以还是要小心。刚刚卷好的，把它弄直给你们看。那你可以就是用的时候，你稍微用手。另外一只手去梳开它，因为如果你跟我一样细软发，你就懂什么叫做头发卡住的感觉。因为细软发真的很容易头发会纠结在一块。因为我现在延长线太短了，我真的很难控制。然后后面的话，你就是这样子，把它梳开。梳完以后的这种质感，给大家看。其实它真的除了那些缺点以外，我自己真的平常还真的有在用这个直发梳。希望厂商可以听到我的意见，可以把它这些稍微做改良。因为我觉得把这些稍微做改良以后，真的我觉得会让它这个产品的原本的这种好意可以再更加分。所以给大家看一下。所以我真的还蛮推荐，比方说真的你完全不会整理头发的人，你可以家里就是具备这种2种这样子的整发产品，一个就是可能是比较可以吹弯的啦、梳弯的这种的弯发梳，或是那种如果你头发很粗啊，然后很毛躁。或者是说你不会用平板夹把头发夹直的人，其实呢，你就可以用这种直发梳。那我觉得用这种直发梳梳起来，其实会比用平板夹出来那个感觉不会这么死板，会稍微那个会再更自然一点点。所以我觉得就是这2种是我平常在用。那当然平常我还会用平板夹跟电棒来整理我的头发。所以呢，之后我再找时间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了。有机会的话，我真的还蛮建议大家可以去试试看。只是洗发精这种的东西，我真的不会很常推。是因为这东西真的要试用太久了，所以这种影片可能会久久才一次。那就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面告诉我，或是留言跟我说，我都会回，我也会看得到。那就希望大家喜欢这次的影片咯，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